罩，保持安全距离，入场。口罩，保持安全距离，入场。口罩，保持安全距离。这3G， 哇，厉害，不错。拍了，哪有？在看吗？在看，来帮我们把这个来。Service always with you. We can hear the calling of our customers. How are you? Are you looking for cotton? Yeah. 可以啊。Comprehensive and intelligent producing system to customers. We believe that nothing is more important than product quality. Our products have to go through 1,000 times quality test. With excellent and systematic products and services. Urban construction and development. And lifts up the quality of people's life. International cooperation is one without a work initiative. 这个是反战自评的功能，你可以切一个正常的。不错，真不错，太响。啊，是两个进去的。对，两个电池。这个，这是什么？这个充电器。
充电器的，哦，气道的，然后就把拉气上去充的，然后你把那个插头就插进去。知道了。而且我们的充电器电压范围很广，哦，这样80伏到250伏都可以。哇，那不错啊。对，不错。然后这就放这个吧，对不对？对，这里就是放这儿的，这样的话更可靠，携带的话也比较方便。OK。爹，我的书包呢？彩陶精神，薪火相传。从消息到引购开始，从此衣服有花的2月28日，彩陶营销的淡季的仪式要起飞。从此，彩陶精神，薪火相传。从消息到引购开始。彩陶精神，薪火相传。从消息到引购开始。你看到吗？那个黑色的，在那个。开启革新未来为永远成功，一座科技创新性。往回走。右拐。现在着急吗？晚一会儿不行啊。
一次远行，不惧风雨灾难，一项使命，打造大国壮景。徐福集团核心员国际企业，产业企业制造东西，开始讲一代人性，其中徐州徐东密标建有限公司，徐州一苗密标技术有限公司，以及密标服务有限企业，徐州行业领袖评级，徐州服装行业全国发展。关键技术研究和国家战略研发计划，同时携手徐州欧洲文化中心联合开发高端餐饮核心领域。海潮经典，薪火相传。从消息到一条龙开始，多少子女血统，从中国到美国、巴西、泰国、欧洲，世界六大洲，经典名车、产品团队、客杯、人力车、自行车、摩托车、音乐工程、ATV 等音乐竞赛。集散地，潮流、东西、考虑、学业、热情、
Hi, how are you? Do you need a tire? Yeah. Which market? Give me a second. Yeah? Give me a second. That is 下川. Okay. Yeah. I just want to We are the Caterpillar. Caterpillar. 采用最新的碳维材料专利配方以及先进的3维复合曲面设计，实现高精度、超强。我看。还有一些高人带，越来越好了，好吧？已被控制进行，轻松极限个别更换，高级法规无解于水，六大安全设计用心守护，稳定可靠的动力电池系统，放放依旧安全，经济万元，先进的零塑化工技术，智能的管理系统，节能增效，逐渐更新。要是天生的智能电池管理系统，电视合金技术集能化，国外引进，更多解决特技引擎，劳动合金技术，全球合作，重型机械之动力技术，这一届创新的中国动力时代，心无旁骛的鼎力，无比强大的创新动力，独具特色的创新体系，正推动潍柴不断刷新历史记录。自由化是中国新知识小平台人们确诊这项目是这个管理和跟他管理，并具有完善的智能管理和系统中心。极大程度保证了液压机械的清洁度，高端先进的视频识别系统，有效防止配件漏装现象，100分100个自动化全套检测，保证产品最佳性。
方便吃一道名片吗？具体的河南。河南。Yes. All right.冶金、矿山机械及其他机械的液压系统。该系列产品符合工程系列标准规范，具有结构规模、工作成本。